谁能配出虐文女主的感觉，活人是争不过死人的。我承认，这次是你赢了，但是我也没输。我得了癌症，晚期，我就要死了。活人注定是争不过死人的，他不爱我要怎样？他注定忘不了我。他和你相处的每一刻都会想，就是和这个女孩相处，让她毁了另一个女孩的一生。